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对这个到了秋冬季嗓子不太舒服，有一定缓解作用的一个穴位。这个穴位呢叫天突穴，是我们这个任脉上的穴位，天突穴。它这个穴位比较好找，就在我们两个锁骨中间的这个凹槽这个地方，这个窝这就在这个地方。看我们这个模型上，天突穴啊，天突穴啊。这是两个锁骨中间的地方，这叫天突穴。这个穴位呢，一般对这个嗓子干、嗓子痒，然后总咳，然后咳出来还没有痰这种，只要点按它一会儿的话，效果会特别明显。再一个就是也可以用这个艾灸，用艾灸的方法也可以，把艾条点着之后对准这个天突穴这儿，这么灸，一般也是3到5分钟吧。效果就很明显了，你会嗓子立马会觉得很清凉。然后你用手指这么点住它，也是3到5分钟，这么轻轻的这么揉，从轻到重的，先顺时针，然后再逆时针，或者一这么点揉也行，这么点按，这样也可以。一般你点进去之后呢，有一种轻微的有一种痛感吧，不是很明显，但是会有个痛感。这个地方就是你经常这么揉揉，经常这么揉揉之后吧，只要是你呼吸道的问题，或者是嗓子不舒服的问题，它对扁桃体，这个如果有扁桃体发炎呢，或者是这什么，它效果也是很明显的。每天都可以点一点，可以早上一遍，晚上一遍，然后再多喝点水。因为这个季节到秋冬季之后呢，还是空气比较干燥，一般我们这个肺啊，一般呼吸道啊，都会有一点这个症状出来。经常点一点它，然后尽量的多喝点水，少吃一些辛辣的东西。慢慢的这些嗓子、呼吸道啊、扁桃体啊，慢慢就都会舒服了。好，谢谢大家。